安全，大笨，单眼皮儿，进来吧。哎呀，水上漂啊，水上漂，多大岁数了，还叫我外号呢？可别搁这掐了，赶快帮咱孙子干活吧，我这时间紧，这上午跟主任撒谎才来的。你给你孙子值日了，你撒谎干啥呀？我不撒谎，我能出来吗？这事传出多让人笑话呢，赶快干活吧，着急。不是怎的，咱几个你说为了咱自己孙子整这么一出，咱是不是有点太惯孩子了？对，现在谁家不惯孩子呀？捧在手心里怕掉了，含在嘴里怕化了，就我孙子那小手那叫一个嫩呢。你说让他拿个笤帚拿个拖把，我这一想啊，哎呀，我的心都疼。谁不心疼啊？那要不是为了我外孙女，我今天能在这儿啊？啥也别说了啊，赶紧抓紧时间值日吧。水上漂，你的任务就是个门口看着看大门的，别让他发现我们，瞅啥，快去呀。行，放心吧。哎呀，不好啊，有秦光哥，快包起来。情况来的也太快了，我还没开始干呢呀！藏起来吧。不是，哎呀，让，慢点。哎呀，哎呦天啊！哎呀，这沙子给我脚磨的呀！哎呀，这啥呀这？爷爷这老胳膊老腿的，为你也是豁出去了呀！哎呀，怎么玩意儿？我出来！我看你那个，我一点我都不害怕你，这啥邪乎你啊！哎，别动手！哎，别喊别喊，这儿呢，都是自己人。妈呀，单眼皮儿！叫什么呢呀？不是，美玲姐。这不小时候叫你外号叫习惯了吗？干啥来了？你干啥来了？我那个我那个啊，给你孙子值日来了吧？嗯，这么说咱俩一样啊？谁跟你一样啊？我给我外孙女值日来了。那我们不一样。你给你外孙女值日，你猫桌底下干啥呢？我以为你是看门大爷呢，我怕你发现我，这一着急就猫起来了。你咋那么尖呢？跟你聪明的。什么玩意儿啊？啊，那个就是……别说，不用怕啊，有我在，稳住。有个人，你老伴儿啊？啥？我老伴儿啊？大笨。谁？崔大笨。崔大笨呐！哎呦我的天儿，我看看啊！哎呦我天儿啊！崔大笨！主任你好，你，哎呀，你咋还堵这儿来了呢？哎，老郭，这么说。你是大笨的领导啊？我是郭哥司机。行啊，老郭，台面。我俩小学时候就是同桌，这份童年的友谊一直延续到现在。大笨呢？哎，咋，主任？我昨儿给你打电话，说今天早上4点让你跟我出去办事儿。你说你闹肚子上医院，你来这儿干啥来了？跟你一样帮孙女干活来了。多余不？我知道你孙女和我孙子是一个班的同学，所以我说寻叫上你，咱俩一块儿来，你非得自己跑来，咱俩干的是一个事儿。带开！那怎么不早说呢？这就把我给吓了。其实咱俩干的
都是孙子事儿。那可你俩呀，别在这磨叽了啊，咱抓紧时间值日去啊。不好，哎呦，天空啊，注意眼睛。哎哎哎，什么玩意儿，嗖一下过去了。哎，是不是咱同学水上漂？你管他哪儿漂呢，快藏起来吧。就猫起来。这教室的学习环境真不错呀。啊，比我原来可强多了啊。哎呀，粉笔的味道，哈哈，教室里充满了浓郁的学习的味道啊。什么味儿？酸菜的味道。谁谁主任给你写，就因为你这味儿把咱都给暴露了。大笨呀，经理，哎，这不是老高吗？哎呀，老高啊，没人在这腌酸菜啊，我们就是来给孙子外孙女打扫打扫卫生。肯定有人腌酸菜，出来吧，老郭。经理，一闻这味儿啊，嗯，就是你的味道，还是那熟悉的味道。味暴露了。来，老郭，我问问你，我昨天跟你说今天4点钟跟我出来办事儿，你说你闹肚子去医院，怎么跟大奔跑这儿来了？帮我孙子干活来了。太不像话了啊，你们两个为了帮孙子值日，主任带着司机一起撒谎啊。哎呀，老高老高，你消消气儿干啥呀，这一切都是为了孩子啊，公司还有那么多事呢，赶紧回去。行行倒是回去啊。经理好，那啥，我孙女还不少活我还没干呢。经理啊，我孙子还有好多活我没干呢。不是你们俩。哎，老高你看你干啥，消消气儿啊。行了，你不用管。不是我说话不好使了是吧？好使。我是你领导吧？是。我是你领导吧？是。那你俩倒是回去啊。行。回去。行。回不回去？行。你俩到底回不回去？行。行。你俩今天要是不回去，我就跟你俩一块干。哎，经理啊，不能帮我们干了，经理。干成啥了？不行。哎，干啊！哎，不能帮我干，不能干，不能干，经理。说什么呢？把给我撕了！哎呀，谁要帮你俩干呢？我帮我孙子干啊！我孙子桌搁这儿呢。哎呀，干！哎呀，赶紧给我孙子。经理。你拿出两罐加多宝干啥呀？这两天我孙子有点上火了，怕上火喝加多宝。行，咱们啊赶紧干活吧。
家水开了。行了，老顾，别说那些了啊。哎呀，你们呐，真行啊！你瞅你笑的啊！行了，我不说了啊，咱们赶紧的干活啊！等会儿，咱几个小时候啊，属你就最坏，对了，对不对？啊、啥都让我跟大笨去。哎呀妈呀，那让我俩抓蝴蝶、抓蜻蜓、下水抓蛤蟆。哎呀，大笨，你记得不？啊？那我还能忘了？那才坏呢！告诉咱俩抓蜜蜂，说蜜蜂身上有蜜，让咱抓着之后啄。哎呀，别啄了，那蜜蜂让你啄的就剩一件衣服了。你这，不是你说你还有脸笑啊？你咋那么坏呢？小时候蔫不淘蔫不淘的。小时候不都淘吗？那现在我孙子颠颠颠跑过来说：“爷爷爷爷爷爷。”我想下水去抓蛤蟆，我都不让，生怕那孩子有什么闪失。我家不也是吗？什么剪刀啊、指甲刀啊，都得被我藏起来，藏的我呀，连菜刀都找不着了。我家切菜呀，都生掰呀。你还说那个？你说咱小时候要想吃个苹果，那还打皮。恨不得连苹果核都吃了，你看现在这孩子，你就是给他打了皮，切成块，你喂到他嘴边了，他都一口不吃啊！可不是嘛，每天呐、吊着花样的给他们做，都不爱吃。要是多吃一口啊，哎呀，我乐得这浑身发抖啊！小时候啊，那是孩子追着饭跑；是现在呢，那是饭追着孩子跑。可不是嘛？哎，那会儿啊，只要一放学，我就带着臭脚丫子大笨呐，一起跑到操场上去。那时候啊，都是小石子铺的路，摔倒了，爬起来一点都不知道疼。现在这孩子呀，在家里的地毯摔倒了，全家都疼啊！大笨，大笨！哎呀，有情况，快藏起来，藏起来，藏起来！快！呀，这人呢？哎，你说这帮人啊，走了都不告诉我，这真是太不够意思了。没两票，哟，这他啥情况？哈、啊，没啥情况，我过来问问。这家把我给吓的，出来吧，没事。不是。让你们干活呢，你们怎么还搁这长长毛毛了呢？臭脚丫子，小个子，你俩怎么搁这儿呢？你上家还能把我认出来，我得飘飘啊！我就说刚才熟一下，什么玩意儿过去了吗？原来是你飘飘。哎呀，行了，别在这叙旧了，现在不是叙旧的时候，咱抓紧时间干活啊！来来来，这么老半天，你们这点活还没干完呢。可不咋的，这个灯泡上还有点灰，咱呐把它擦干净，让这个教室亮堂亮堂。行，我上。干！上什么玩意儿上？瞅你长得栽愣的，那个灯薅下来，你还你上？就是，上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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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上。哎哎哎，老高啊，你不行上啊，你是经理，你怎么能上呢？这儿啊，离我孙子的位置啊最近啊，自己的事自己做。来来来，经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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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经理，你别马上啊，经理，经理，站，经理啊，你身子骨不行，我上，站，你上什么上？我上吧，你站，你体格好啊啊，我上，站，从小就跟我俩抢，这么大岁数了还跟我俩抢，靠边，我上，不行，我上。我上，我上，哇哦！你不抢了？从小我就抢不过你，现在我一样，我怕抢乱了。哎呀，行了，你俩别在这抢了，快扶扶老高啊！哎呀，老高慢点啊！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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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慢点，老高。哎呀哎呀哎呀！小个子，你可拉倒吧！你打小这体格就不行，快下来吧，下来吧！哎呀，这老喽！哎呀，我这身子骨啊！还不知道能给孙子再干几年活了。咱们这么帮他们干活，孩子们什么时候能长大呀？我在公司的时候啊，总说这句话，说自己的事情自己做，
怎么到咱们自己孩子身上却做不到了呢？不是老高啊，你的意思是咱今天就不干了，还是让孩子们自己值日？对，我们这样给孩子们留个字条，嘱咐嘱咐他们。好，来来来。外孙女，今天呢是你人生中的第一次值日。孙子，今天也是爷爷奶奶们最后一次值日了。孙子，脚下的路是你们自己走的，孙女脚下的炮还得你们自己去体验。这些苦痛都是人生需要经历的。孩子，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爷爷希望你能长大，而爷爷奶奶写完这封信，希望我们能真正的放手，放飞自己，让你们羽翼渐增，迈开双腿。